祝我宇宙最可爱最有才华的肖队长生日快乐。祝肖队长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肖敬腾肖队长生日快乐。今天是你的生日，我的主题希望他可以生日快乐。Hello， 老肖，我们还是想要祝福你3月30号生日快乐。对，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福肖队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祝肖敬腾队长生日快乐！大家好，我叫宋念宇，我今天要来送一首歌给我们的肖队长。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Jim。Happy birthday to you！ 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肖哥，祝你生日快乐，蜻蜓为你跳动的脉搏，这一首歌也没有什么独特，就是送给你的。 Happy birthday to you， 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希望你可以出更多好听的歌，用你的音乐感染更多的人。Happy birthday！ 真好，感谢，非常感谢肖队长在节目里面对我的关心还有支持，然后也特别感谢遇见你，让我对音乐有了不一样的认识。然后，而且会去加油。很开心通过这就是原创的节目，对肖敬腾队长还有他的音乐都有了更深的了解。生日快乐，肖老师，我是唱写的铁阳。非常感谢你对我作品的青睐，超级感恩，我会继续努力，然后期待在未来的时候可以再次遇见你。谢谢你之前在节目当中对于我音乐上的鼓励和肯定，希望一切顺利，未来有机会再见。好，希望今年能够开开心心，工作顺利，然后家人身体健康，早生贵子，然后希望还能够赶紧再见到肖队长，然后我们一起做音乐。在节目当中，你说了一句话，是我爱狮子合唱团胜过爱肖敬腾，这句话对我们四个来讲都是特别感动，并且就是感同身受的一句话。我们也特别的爱肖队长，希望你这一生过得平安顺遂，开心快乐。好，我们很期待，就是未来可以听到你的作品那样子。那对啊，我们也会继续加油，然后希望有一天哪一天表演的时候，就是跟我们的肖队长同台。对啊，所以希望生日快乐。你说见过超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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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瘦的音乐导师肖敬腾队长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祝肖队长生日快乐。